心灵之道，生命大道。你是不是已经找到人生的方向？赖柏如博士和你分享活出幸福、快乐、成功人生之道。主持 Shadow， 主讲赖柏如博士。第二十集，忏悔能量净化冥想。各位朋友大家好，最近你是不是正在面对一些看上来无法解决的事情，而令到自己很烦恼呢？如果有的话，你可能正在面对一些跟过去时空有关能量上的纠缠。我们每一个人当下所展现出来的人生或者各种的遭遇呢，其实都是一种的能量的显现来的。有一个好的方法可以改变这些能量，去释放有关的纠缠呢，就是忏悔了。忏悔的意思即是承认过去曾经做错事了，现在要承受一些不好的果报。当我们真心地忏悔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改变有关的能量场，而且我们是能够透过宇宙的大爱去帮助我们去清理和净化入面一些负面的能量的。以下来这段的冥想呢，就是做到以上的效果了。大家呢可以听着我的声音，一路做观想一边去做，整个过程你是会很舒服的，你入面的心灵能量呢会得到净化和提升，你的情绪会得到舒缓，甚至你所面对的问题呢都是有机会能够得到解决的。希望大家能够享受这一段冥想。注意你的呼吸，注意你的吸气和呼气。呼气的时候慢慢放松，我生命的源头，神圣的光明本体，如果我和我的祖先过去在思想上、言语上、行为上违反了爱的良知，得罪了你，伤害了你的受造物，好对不住，我现在为自己和我的祖先诚心地在你面前忏悔，请求你的宽恕和原谅，让你的大爱清理、净化和释放所有负面的记忆、障碍、能量和震动，并且将所有这些不洁净的一切转化成为纯净的光，愿我们得到解脱，愿我们的生命因此也得到转化，愿我在你神圣的护荫之下，以无比的信心和盼望穿越今次灵魂的黑夜，完成这一次英雄之旅，重新回去你的怀抱，到达你无量光的圣地，感受和你再次合一的平静和喜悦，感谢你神圣的光明本体。现在可以观赏在你头壳顶有一个很美丽的宇宙漩涡，里面充满了很神圣、很美丽的金光，这些光代表宇宙最高的爱、最大的慈悲，想象金光徐徐下降进入去你的头部，想象你整个头部都充满了神圣美丽的金光，你的左脑、右脑、整个脑都充满了金光，充满了全宇宙最高的爱
和慈悲的能量，它正在去净化你的身体和心灵。想象金光徐徐下降，流过你的脊椎，蔓延开去你的身体，你整个身体，你的手、你的脚都是金光，全身所有的器官、所有的部分，甚至所有细微的空隙，都充满了神圣美丽的金光。去感受被金光充满那份的平静、自在和喜悦。想象金光继续扩散开去，甚至乎离开你的身体，成为了一个很美丽的黄金球。想象你正在在一个很美丽、充满全宇宙最高能量震动的黄金球入面，你整个的身心都在这个黄金球入面被净化。你每一啖的吸气都吸入很纯正的能量，充满了爱和慈悲。想象金光不断在净化你身心入面的业力，令到你整个人都得到洁净，充满爱，充满慈悲，充满喜悦，充满自在平静的感觉。容许自己好好地去体会这刻美好的感受，那种感觉就好像没有一切的烦恼，没有一切的牵挂，物质世界生命当中所有的一切已经不再重要了，重要的就是现在这一刻。感觉就好像重新回去自己原本来这个世界的地方一样，感觉到同你生命的源头重新连结，一份好大的满足、喜悦、开心的感觉。感谢神圣的光明本体、宇宙的能量，帮助你净化你的身心灵。感谢，感谢，感谢。如果大家想持续咁收到 Raymond Sir 嘅节目分享，可以喺 YouTube 上面按订阅。而有关节目里面嘅内容，如果想学习更多嘅话呢，可以直接登入以下嘅网址 www.ispti.com 或者电邮 info@ispti.com， 亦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微信去852-9310-0980。我哋下一集再见。